生，大家好，我是李州投顾分析师高志明，在这边为各位做本周的一个台股分析啊。那就今天来讲的话，早上收到这个曾明忠表示，就上半年企业获利表现亮眼的情况之下呢，他对台股是维持审慎乐观的看法，但是他有强调这个政府不会为了选举把这个台股拉上万点这也让市场有出现这个失望性的卖压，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一早开盘一开小高之后呢，就有出现明显的一个卖压，甚至呢整个成交量呢今天说到700多亿，算创下近3个月来的一个新低量其实市场是持续的一个观望，所以也让台股在昨天遇到季线反压之后，有持续性的一个拉回的一个情况，那不排除是有可能是会顺势打第二只脚的一个机会，但是就前天有提到，这个政府其实已经有拨款给这个投信了，那可能下礼拜就会开始陆续做一个进场的动作，那会不会顺势在下礼拜出现一个向上攻击的一个涨势，这也是有可能的一个剧本所以接下来就看台股在下周的一个表现来判断，是说要拉回打第二只脚，还是直接跟上国际股市反弹的一个脚步再持续来向上攻高，所以下周一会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个关键。那就先前有提到本波影响内资的一个流向，最重要就是这个曾明忠对台股的一个看法。那今天他不算负面，但是也让原本大家期待在选举之前的台股有机会上万点的这个乐观的预期有稍稍的一个有点失望，所以我们可以发现今天整个柜买的卖压是比较沉重，很多中小型个股跌幅都非常大，甚至就涨跌家数来看的话，下跌是上涨的2倍显示都是以柜买中心来讲的话，都是以下跌居多。那一样整个成交量是这样说的，但是它还是没有跌破前波低点所以一样是看下礼拜能不能止跌回稳，将会是这个柜买指数能不能站稳指数的一个关键。但如果下周一再持续往下破，不排除会再向下回撤的一个可能，所以下周一也是同样是一个比较关键的指标。那不过就美股那边与台股联动性非常高的一个费半指数近期其实它是走势是相对的强势已经在碰到半年线之后呢，它已经出现连5红的一个反弹力道。那虽然它现在还没有突破月线及季线的反压，但只要它接下来能够持续上攻，那将有助于带动国内电子股的一个攻势，当然对推升台股当然就会有比较大的一个注意。那不排除可能政府今天也会顺势把指数往上推，所以接下来美股费半的指数的一个走势也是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关键。那就今天国内生技股有出现明显的重挫，当然主要是今天有报道说金管会接下来将会新增一个羁押条款，就是未来新药股不能随便来发布它的一个新药的研发进度，让市场担心可能在这个金管会严格控管之下呢，不利未来整个族群的一个股价表现。那也让整个生技股其实一早就有非常大的卖压，不少新药股都有被打到跌停但是其实往好处想，在整个金管会严格控管讯息发布之下呢，对投资人其实是比较有利就是未来比较不会受到像积压这种假利空所误导而出现被套牢的情况，而且呢，未来这个会发布利多的一个公司呢，其实潜在的其实已经被
金管会先做一个审核，那等于在政府背书之下呢，可能更有助于它未来的一个股价表现。那另外，这个跟国内生技指数相关性非常高的一个 NBI 呢，其实在这几天是有出现转强的一个迹象它前天涨了2%，今天昨天呢又涨了1.5%，两天之内涨了3.5%，即将要突破前高。那当然在这个 NBI 生技指数创高的之下呢，将是有助于国内生技股直接涨涨，因为我先前有提到，在整个短期怪利率过大之下呢，这个国内的一个购买指数是有机会向上做一个收敛。那就本周整个工商选股逻辑呢，主要还是在着重这个财报亮眼的一个个股，毕竟就目前的一个市场气氛比较保守之下，再配合目前刚好是一个财报公布期，市场的焦点明显是转向这些财报比较亮眼的一个个股，所以就这一周这个工商选股主要还是着重在第二季获利比较好的一些个股，像这个电子厂的嘉百裕，它上半年的获利是优于先前同期的一个情况所以也激励它近期股价是相对的强势。那就形态来讲的话，它是有带量突破这个平台整理区，再慢慢的往上垫高。尤其在今天整个资金退潮之下，它还能收红 K 表示它是有受到市场资金的一个关注。那随着只要下礼拜整个盘势开始信心恢复之下呢，相信它的股价公式应该能够持续的一个发挥。那另外一档则是1526的日驰那当然受到它上半年获利有大幅成长的一个情况之下呢，那预计它的净值是会重回10元之上那最快月底它就可以重新恢复信用交易，这将有助于它整个资金的动能。当然在恢复信用交易的一个预期之下呢，我想它股价应该会有一波庆祝行情可以期待，毕竟它的股价现在算是非常低的所以这很容易有一个比较大波动的一个涨幅。那另外呢，就是5289的宜鼎那它也是上半年获利非常好的一个个股。那它最近也是有切入这个航太的一个领域，那有出货给一些航太的一个公司，那刚好搭上这个汉翔即将挂牌的一个题材当然就也有助于它的股价来向上反应，而且就它目前来讲的话，它是已经创下波段新高在上档无压之下呢，是很容易向上走高的投资人是可以持续留意。那另外则是这个3308的联德虽然它上半年营收是第二季营收表现是还好，但是就整个获利来讲的话，它是呈现连2季的获利，算是近期有一个营运转好的一个表现，所以也激励它股价从今年的一个低点开始慢慢的转强。那尤其我们发现最近它股价似乎有变得比较活泼的一个情况，在昨天跌停之后呢，今天又逆势攻上涨停，表示这个多头表态的一个气势是非常的强。只要下周一能够突破这个高点，应该是有机会再走出一波比较大的一个涨幅。那另外一档则是2312的金宝那它上半年获利有 EPS 有0.99元算是近期非常亮眼的一个成绩，但主要是受惠于它摆脱微保这个亏损的一个事业体，那它从去年第4季开始就顺利由亏转盈，那上半年更是获利有大幅的一个跳升那以它今年大概 EPS 是有机会来到1.8到2元来看的话，其实它的目前股价是14块，换算它的本益比大概7到8倍而已算是非常低估的一个个股。那就目前整个市场转向整个业绩行情的一个氛围之下呢，我相信
在它那么低本益比的一个诱因之下，可能会吸引资金持续做一个涌入。那前提是它能够大量突破前波高点，比较能够有一波比较好的涨势，投资人可以持续做留意。那以上是今天为各位做的一个分析，预祝投资人在下周能够操作顺利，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